我们来回忆一下它的这个过程啊。他昨天讲呢，就说，先开始去这个有一段时间非常辛苦，所以这样的话呢，睡觉休息也不好，这样的话呢，慢慢的诸多原因导致自己呢就发烧了，很长时间也没有这样。那发烧之后呢，上课的过程当中就又这个发生这个温度又高了，那大夫呢给下的都是这个肺炎的药。那我们从他的这个深吸气的时候的这个咳嗽呢，也知道这个肺里面呢还是不干净。那我们要明白为什么他在深吸气的时候就咳嗽，因为你这个里面受不了这个外界的这个刺激和反应，那里面是有东西的。那他在这个做保平气之后呢，注意非常重要的一点，出了汗。那你如果去用药，用这个发汗的药，比方说这个桂枝或者是桂枝汤或者是麻黄汤，那它都要有发汗的，但是它前面的辩证非常重要。但是我们讲重点是发汗。那你去做刮痧，你去做艾灸，如果想对这个病症有调整的话，这个发汗是最为重要的，而且不能发大汗。那他在保平气之后，而且是注意他所讲的大口的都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忽然进来的这个外面的空气的刺激呢，肺已经受不了了，所以就小口的。那这时候呢，吸足了之后，然后把这个气加足，就好像说原来的这个身体里面的整个的这个气血的供应呢，在肺这一个地方其实已经失常了。那最起码先把这个气补足了之后呢，使得它开始向正常前进。那在它一天的这个活动之后呢，延续了这个温度，就是总是还是会忽然起来，然后忽然下去。我们要明白为什么它会起来，为什么它会下去。起来的时候就是要排寒。那如果在排寒的这个时候呢，你自身的这个通路不通啊，它就用发烧的这种方式出来。那当他用这个保平气把这个气补足了之后呢，注意达到一个什么效果呢？和这个吃药和这个艾灸，甚至于有的时候针灸啊，我们针灸比方说中主穴，它也会有类似的这个效果。那非常重要的特点就是出汗。那也就是说，通过这个简易保平气呢，把这个汗出来了。这个汗出来其实隐含的告诉我们一点是什么？气血相对的和了，它的这个供给相对的足了。那当把这个汗出来之后呢，再去静坐，这个时候呢，再去呼吸，再去静坐的时候，在之前静坐的时候会经常咳嗽嘛，就说明这个肺没有进入到一个相对正常的状态。那当在保平气出完汗之后再去静坐的时候，发现这个呼吸可以这个自如一些了，当然没有完全恢复正常啊，那就说明肺的状态变得更好了。好，这里面又有一个问题是，这个汗从哪里来？我们以前讲过说这个汗是通寒的，所以有的同学所讲的说，这个时候是把肺里面的一部分寒排出来了，也是有道理的。那像这个如果汗孔不开的话呢，那它就不停的加热，温度不停的升高，那这时候呢，会把这个我们体内所积攒的这个痰呢，慢慢的变成一种浓痰。即便像现在这种情况呢，其实也是不能掉以轻心的，也是需要把这个自身的这个气血呢，要尽量的让它调匀。那个汗呢，就保持一种什么？它类似于像是我们打开一个口，然后慢慢的再往出吹湿气，这么一种状态，而不是说往出吹这个，不是说往出流汗呐。如果是这个汗流的非常大，那就和这个打开毛孔吹湿气不一样了。这是吹湿气的时候会有什么感觉呢？就像毛汗，是这么一种感觉。就是说汗孔是打开了，但是它就像在我们自身的这个身体的感受就好像那个湿气哗哗哗蒸出来了一样，但它不是哗哗的把这个水给流出来这种感觉。如果是那样大量的
王室敬业啊，其实这个敬啊，这个病啊，它还是不会好的，因为你内里的那个阳气是空虚了的。所以通过我们刚才同学的那个所讲的这个推理啊、讨论啊，我们也可以听出来，其实对阳气这个概念呢，我们还是没有搞清楚，这个需要我们后续慢慢来努力。